第108集，勤奋学习的楚玉作。高升，可愿与本相手谈一局？第五轻柔笑道：相爷既然有此雅兴，那么在下自然要奉陪了。高升清雅的一笑：既然相爷与高兄弟手谈，那么韩某自然要做一次裁判了。韩不楚眯着眼睛，中午也好能蹭一顿饭吃啊。几人同时大笑。一个时辰之后，一队快马足有19骑，旋风一般刮出了大昭都城北门，蹄声急骤，瞬间远去。又过了一段时间，一列车队也快速的出了北门。车队之中，程云鹤坐在马车里面，临出门的时候，不知为何心中颇有感触，从车厢里露出头来，看着北门雄伟的城楼慢慢的变小，想到自己的家在这里，父母妻儿皆在这里，祖祖辈辈都是大赵人，而自己在这个城市生长也已经快40年，忍不住就想起一句话来：生于斯，长于斯，死于斯。突然心中苦笑，心道：生于斯未必就能长于斯，纵然生于斯长于斯，未必就能死于斯。这句话实在是有些一厢情愿了，就如自己就未必会死在大赵，大丈夫马革裹尸，何必在乎死在哪里啊。不由得长吟道：此去黄沙8000里，空负此身40年。风起秋凉悲白发，云遮苍穹心共寒。银霸却觉得没什么新意，似乎只是顺口溜，苦笑一声，心道：为何最后一句会是心共寒？我在相爷麾下此次出去正是建功立业之时。摇了摇头，坐回马车，并不记录这首诗。程云鹤走的时候正是深秋，落叶萧萧，秋风萧瑟，空中乌云密布，压城欲摧。此刻的铁云城中，楚阳正结束了3次的挑战，回到补天阁捧书苦读。乌倩倩很是纳闷，她看着楚阳桌案上摆着的高高的一摞书籍，不由得拧成了眉头，不理解之至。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楚玉作开始勤奋学习，开始苦读了。那种认真专注，孜孜不倦，废寝忘食，足以让那些渴望金榜题名的最为用功的书生羞愧到死。若是这位楚玉作看的是关于兵法谋略，甚至山川形势、大陆通史、经史子集这样的书，吴倩倩也不会如此奇怪。但是这个家伙，他居然看的是一些被读书人认为是不入流的书，什么才子佳人的故事了，什么名人轶事的传说了，什么荒诞的神怪志异了，这些故事都不太长，都是一些无聊的文人在无聊至极的时候编出来逗人一笑的东西，这里面说不上有什么意义，若是用来哄小孩子倒是物得其所，但楚阳整天的看却着实有些令人发虚，尤其是楚玉作看的时候还是一副聚精会神的样子，同时口中念念有词，凑近了一听居然是在背诵，这就更让吴倩倩无语了。最过分的是，这位楚玉作居然貌似上了瘾了，时不时的看得他自己都莫名其妙的傻笑连连。想想吧，一位一身黑衣直照到脚，脸上戴着一个狰狞可怖的面具的位高权重的人，捧着一本儿童读物看得傻笑连连的样子，这实在是让人心中想一想都要冒起一身的鸡皮疙瘩，更不要说亲眼所见了。吴倩倩觉得自己身上的鸡皮疙瘩掉了一层又一层，楚玉作还在傻笑不止呢。最过分的是，经常看着书就神游物外，两眼呆滞，然后一条亮晶晶的口水线就从面具的口中黏哒哒的垂下来，那时候
连眼神都有些色眯眯的。看书能把眼神看得色眯眯的，而且看的还是儿童读物，这得多高的精神境界呀！吴倩倩呻吟一声，这日子没法过了。正在处理的事情，身后就传来一阵毛骨悚然甚至可疑的笑声。若不是吴倩倩本身就是个女孩子，而且涵养还不错的话，她早就站起来将那本书狠狠地拍到楚阎王的脸上，然后再泼上一杯茶水，指着门口大骂一声滚。至于这些书的来历，那吴倩倩就更加无语了。这乃是楚阎王利用职务之便以权谋私，让那帮如狼似虎满脸横肉的家伙们到处去找来的，让一帮杀手去找儿童读物。这件事情楚玉作做的是熟手之极，每人20本，不能重样的，要是拿不来，军法伺候。想起来每次那些满脸横肉的家伙们满脸苦笑无奈带郁闷的抱着一摞儿童读物走进来，吴倩倩就有一种笑得要断气儿的冲动。这种冲动在程大堂主抱着一摞书进来的时候达到了极致。一个满脸皱纹的老头愁眉苦脸的一脸尴尬的抱着一摞儿童读物，吴倩倩笑疯了。曾经有一次，楚玉作正在聚精会神看的时候，补天太子来访，进门之后如此沉静如此镇定如此雍容的补天太子也忍不住张大了嘴巴合不拢来，然后他说了一句话，让吴倩倩每次想起来都笑得肚子疼。楚玉作在开发智力？作为一个情报网头子，一个杀手头目，一个间谍组织的主事者，做出这种事来实在是让人啼笑皆非。最过分的是每次早晨来到总是懊恼地说一句，那啥啥啥故事居然忘了。这句话让吴倩倩无语，这什么人呢？这是楚阳看过的儿童读物就不要了，吴倩倩已经扔了好几大箱子了。尤其过分的是，这丫不仅仅喜欢儿童读物，居然还喜欢儿童玩具，喜欢儿童玩具还不是喜欢小男孩的，专门喜欢小女孩的那种。看到一个特别可爱的就抱上一会儿遐想一会儿，于是那眼神就变得色眯眯的，晚上离开的时候还要抱回去。吴倩倩现在是天天的心惊肉跳啊，因为楚玉作每次在忙完了之后要溜脚的时候总会留下一句话，你要是没事的话就出去给我买个玩具来。每次听到这句话，吴倩倩连自己的脚丫子都在抽搐。唯一让吴倩倩有些自豪的就是，你们谁见过楚阎王对着一本书色眯眯的傻笑的样子？我就见过。你们谁见过楚阎王抱着一个那种专属于小女孩的儿童玩具似乎就发情的样子？我就见过。吴倩倩虽然这句三字经没有骂出口，禀玉座，有人求见。程子昂的声音传来，听得出来这位程堂主的声音也如同是患了牙疼一般不大正常。凡是知道楚玉作要这些东西都是自己用的人，现在都这表情。谁啊？没空。正在勤奋学习仔细研读刻苦钻研认真背诵的楚玉作不耐烦地说道，是那天来的人。程子昂的脸上如同变成了苦瓜，楚大爷呀，您回绝的可真快，可这人实在是不能回绝呀，这是黑魔的人呐，而且是一位王座。那天来的人？楚阳疑问地问道。一个冷冷的声音道，楚玉座，你这架子可真大呀。话音未落，一个黑衣人已经出现在门口，身法之快如同鬼魅。楚阳抬头一看，顿时就惊喜地叫了起来，哦，我说是谁呢？原来是您的，快请坐快请坐。我说呢，从今天早晨开始喜鹊就叫，原来是您大驾光临了。来，倩倩呢？上茶，上好茶，上我珍藏的好茶。这话语中透着的亲热劲儿，让这黑魔刀王几乎认为是自己来到多年不见的亲戚家了。说着话，
楚玉做亲热的离开座位，迎了上来。黑魔刀王哼了一声，正要说话，却一眼就看到这位楚阎王手中的儿童读物，一瞬间就在风中凌乱了。这位补天阁的领袖居然在看一本《离离狗与当当牛》，再一看桌子上，这种书居然还横七竖八的到处都是，什么《圣足鱼的传说》、《帝王与歌女不得不说的故事》、《三条尾巴的蛤蟆与两条腿的马的爱情故事》、《七个白雪公主和一个小矮人的故事》、《萌萌喜答喜》。道王凌乱了，刹那间两眼发直，抬起双手一看，只见手背上也清晰可见的起了一层鸡皮疙瘩。一边的吴倩倩羞愧的垂下头，扭过脸去，真是丢死人了。楚玉座也有些不好意思，隔着面具摸了摸鼻子，喝道：倩倩，还不把你这些书都收走啊，让客人看到成什么样子。说完泰然自若的对黑魔刀王说道：见笑了，见笑了，小姑娘都是这样子，嘿嘿。吴倩倩一瞬间气得俏脸发青，什么时候成了我看的了？你要保留脸面，可也别往我身上推呀。但是在楚阎王一眼瞪过来之后，吴大小姐敢怒不敢言，忍气吞声的开始收拾自己的书了。黑魔刀王嘴歪眼斜的坐下来，心中暗骂这货无耻，明明这些书都是在你那边的，就说现在你手里头还有一本翻开的，居然还诬陷人家姑娘，口中却是打着哈哈。无妨无妨，小女娃子嘛都喜欢这个。这句话说出来，连刀王自己都觉得有些脸红。小女娃是喜欢这个，可那是七八岁的小女娃啊，眼前这个小女娃可是十七八岁了。不过今天来却是有求于人，也只好顺着嘴说了。吴倩倩咣当两声将所有的书都扔在箱子里头，撅着嘴抱起来，走到楚玉座面前，努了努嘴：玉座大人，把那本我的书也给我吧，您拿着山峰也该够了吧。楚阳这才发现自己手中还有一本呢，迅雷不及掩耳的扔进了吴倩倩抱着的箱子里头，打了个哈哈。这天还真热，这东西拿着山峰比扇子方便。黑魔刀王嘴角抽搐两下，心道：他奶奶的，现在都深秋了，树叶都落光了，马上就要下雪了，您老人家居然还拿着山峰，这体质倒还真是不赖。吴倩倩撅着嘴抱着箱子走了出去，房间中就只剩下两个人。楚玉座殷勤让座，亲自拿起茶壶斟满了热茶递过去，亲热的道：前辈今日真的是很有闲暇呀，居然想到晚辈这里来串串门子，这个晚辈真是受宠若惊啊。风起于秋凉，云遮于头顶，眼看天欲雪，能饮一杯无？楚玉座尴尬之下居然诗兴大发，即兴的赋诗一首，做足了文人雅士的派头。见到刀王瞪大了眼睛，一脸错愕的看着自己，他不由得干咳两声。我这首诗的意思是说呢，前辈若是有空，不妨在这里喝上一杯。我听得懂。刀王几乎崩溃，没好气的说道：你丫的把老子当文盲了？这货的无耻还真不是一般的无耻，刚才还在感叹天热要扇风，现在居然就要下雪了。再说了，你这做的这也叫诗吗？什么狗屁不通的玩意儿啊。自从进入这里，光是错愕了一下，然后鄙视了一下，现在又几乎崩溃了一次。刀王端起茶杯，食不甘味的喝了一大口，一时间居然被这货搞得暂时忘记了自己前来的目的。前辈你看啊，这茶是好茶呀，乃是采自巫山之巅。新雨之后，阴云之中，二八少女香舌琴下，酥胸背干，从头到尾不染俗尘，名为巫山云雨少女茶。楚玉座摇头晃脑，兴致勃勃。最妙的是，这茶还不是我自己的。
第108集到此结束，欢迎大家继续收听。